修工厂那个要用，那个之后都慢慢来了。啊，那也好。现在这个就最贵的时候，之后会大概回稳到三四万左右，一个礼拜会是很逊吧？差不多。等一下就，不然浪费那个钱就等。散热器卖大吗？对啊，你家全部丢大吗？练炉，伏特加也丢大吗？都丢丢一丢。对啊。是高级的丢，海关可以拍，海关已经可以拍早上了，早上六点。不在家里丢一丢，狗牌可以丢、啊，狗牌丢了，狗牌没有超过15等，可以不用丢。对，没事，我全丢。冷汗机也可以丢，丢了。冷汗机和灯泡，卖一卖就是有钱人了。你连美系250，公司是 smart home 1000，要用 exit line 连香港，才变成160左右。可以卖，卖的快两万，没有两万多，笑死。FX 跟冷汗机直接丢给他吧，16等而已。这家也没丢到，算了，你可以不丢啊。哇，可乐也可以直接丢给他吗？现在，那种连海外的网络都好烂，没有是。普通的可乐可以丢，我讲的是那个六可乐，我讲错，六可乐可以丢。剩下也没什么，就是少都必须要用这种东西来赚钱，来改善你的网路，就是少捡点垃圾。好 ，OK 了吧？我说这个烂，我没有说这个烂，靠北。怎么扫他的头？甩给他。嗯，我还有一个七个弹骨的散弹机。没有啊，你这些配件的东西，你应该是要卖给 proper，不是 proper 啊 ，mechanic。卖给，如果你 skill 的那个金额不够，你可以卖给 skill 也没关系，少几千块而已。你 skill 后面不够，就是去买那欧元，然后耶格不够是，你就可以把普通的药品丢给他。我在他的厕所长这样的，笑死！因为他收药品的钱比大妈低一点点而已啊，因为耶格也没什么好刷的。到时候耶格你可以洗钱，买那个电池给他洗。